大家可以听听看。就它这个鞋垫胶没粘好啊，就你每走一步都会有这个响声。今天跟你们来聊聊这双 GT Cut 3代的耐高配色。那么现在 Cut 3代的 Turbo 版本呢也已经出了。那么相对比来说啊 ，Cut 3代呢现在唯一能占的优势啊，就是它足够轻质，价格呢相对也会低廉一些，性价比呢也要更高。整体的鞋面呢，两只脚啊，它是有一点这种鸳鸯的设计。鞋面材质呢不用多说了，侧面这边依旧是这种合成材料，然后脚背这块呢用的是这种绒布的材质啊，鞋舌啊还是挺厚的，鞋垫上也印有耐高的字样，然后中底依旧是全掌的 Cushlon， 包裹着中段的 ZoomX， 配合前掌这块前插的异形 TPU 板，然后外底呢前掌是硬底，后掌就是橡胶底，然后这个配色还是比较具有那种学院风的。Cut 3代的鞋楦是一个偏宽的楦，受脚呢可能会感觉包裹性稍微差一点，然后前掌弯折的时候啊也不会有这种卡脚的现象。中底呢相较于 Cut 3 Turbo 来说呢，它不会有那么澎湃的脚感，但是我觉得对于学生来说啊也完全够用了。它主要有两个弊端，第一就是它这个鞋垫啊，大家可以听听看啊，就它这个鞋垫胶没粘好啊，就你每走一步都会有这个响声。第二呢，就是它这个 ZoomX 啊这一块 TPU 呢做的有点软，穿到后期啊这边会被你压出褶皱，然后这个后跟呢就像是塌陷下去的一样。啊，目前 Cut 3代价格已经降得挺低的了，如果有真正喜欢的朋友呢，也可以入手了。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谢谢。